大家千万不要把孩子跟爷爷奶奶带，因为你会发现太幸福了。老公，菜弄好了没有？弄好了。我也是烫半天了，我起不来。哎呀，你这人，哎，吃好吃的不带烫，让我良心真痛。你痛啥痛？以后恁孩跟他女朋友吃饭也不会带你的，吃吧。烫着给我开视频的。挂了，就说你摄像头坏了，给他开语音。喂，烫着，妈妈这摄像头坏了呀。妈妈，你吃饭了没有？那妈妈今儿炒的都是你不爱吃的菜，你白菜、萝卜、土豆、香菜。你要不吃了，叫你奶给你下点面条吃吧。好吧。愣着干啥？倒酒沫。